还有曾局长，请叶部长，请曾局长，还有国工局规划国期的组长，如果有在，也请一起上来，好不好？相关负责人员，李委员，我到七号，是部长好，局长好，部长。上礼拜我参加了一个座谈，那听到马总统讲在南部投资的未来将近可能已发生跟即将发生大概有2200亿左右，那其中有提到一个很重大的建设叫国道七号，部长有没有这一回事？有啊，国道七号的可行性研究已经完成了，完成了哈、对，大概多少钱？预计投资？我的了解印象中是600多亿吧，600多亿，也就是说，未来执政当局、执政党在南台湾将投资，尤其在高雄，大概投资2200亿里面，国期大概就600多亿，大概就占三成。那部长，你觉得这条路盖下去以后，花了600多亿，高雄有哪些样的人会鼓手叫好？你大概觉得嘞？我觉得这里面呢非常重要的是啊，对于这个高雄港的发展是非常重要的，是因为我自己的了解啊，是因为高雄港呢它的腹地太小了，所以呢现在很多的发展呢不够，所以国道七号出去有两个好处，一个是让它的那个尤其是南新计划那边呢很快速的可以接上呢国道一号三号那边，那另外一个就是说呢把腹地拉到像仁武那一些地方啊，因此呢未来呢高雄港的那个高雄港呢它的自由贸易港区的那个面积也可以从往那个地方做延伸，是我觉得我个人觉得至少有这两个好处。是局长有没有要补充部长的？对，我想它的路线是从南新经过大寮经过鸟松然后到国道十号，所以这个沿线都有很好的发展机会，是而且高雄市政府也做了一些，就是部长讲的过去高雄港的发展大概在三货柜跟五货柜，也就大概在前镇跟中洲那一边，但是未来因为高雄港腹地的问题，它挪到哪里去？挪到红毛港的千村，甚至挪到洲际货柜中心填海造陆的地方去。所以因为未来在整个洲际一期大概一年大概就有1200万 TEU， 如果加上洲际二期的话，达到巅峰时期可能未来会有将近300-400万 TEU，所以整个货柜车的量相当的庞大。那刚部长讲的，因为高雄港未来的发展从三货柜五货柜移到整个红毛港千村，移到整个洲际货柜二期，要有什么样东西把它连上去，就是货柜车从那边上去嘛，对不对？所以应该盖这条道路对这些货柜车的业者货运业者应该是要鼓掌叫好啊。部长，逻辑上是不是应该这么样？我觉得应该是这样，对啊。局长是不是这么样？不，那个是将来远程发展那个地方就会变成很重要的。那进程不是吗？进程不是吗？进程它大概还是在目前那个三五柜这边的业者是比较进程上是这边比较有量的，那边三五柜的业者同样都是货运的这些 A B C D， 他去三五柜接货，他也会到红毛港千村那边去接货嘛，我将来会发展到那个地方去，对嘛？但是这里面我跟部长你讲，组长，我看过你开过一些公听会，你去开公听会里面你听到什么样声音，能不能请你回答一下？是抗议鼓噪反对的居多，赞成的居多， 你能不能回答一下？你很认真，而且你抗压性也很够，我必须给你安一个赞。但相对的你应该听到很多的声音，有如实的跟局长来报告吗？跟委员报告啊，在公听会的场合里面出席的这些民众一般都是蛮关心他自己的权益的啊，也大部分就是在我们路线的这个两旁的居民居多了。那也有一些刚才委员所提到的这个业者，他也提出一些看法。什么样的业者？这里面有一些是货柜业者或是当地沿线的一些厂商。是。这些他们都有提出一些意见。什么样的意见？那这些意见比较关心的大部分都会跟他的所谓的权益，比如说他是不是有拆迁，他的期程这些有关系。拆迁你把这东西看成太是期值。六百多亿目的就希望说能够疏解中山国道一号的车流量嘛，局长对不对？第二个，让整个高雄港未来的发展从三货柜五货柜移到整个红毛港，移到整个洲际二期的时候，能够用货柜车货运车连结以后快速上国期。不要让这些人在走沿海路走中山路上国道一号嘛，在为了疏解国道一号
这吨的车流量的拥塞阻塞程度。所以委员讲的是两个主要目的都讲到，但你还有第三个，就是沿线还有发展机会了。当然啦，大寮会有发展。当然啦，但沿线的人很多人都反对啊。所以我看给你看一个图，部长，我借这个时间帮很多人反映，国道一号怎么国七怎么接国道一号？局长，国道七号怎么接国道一号？国道七号是接国道十号，不接国道一号。你国道七号到、欸、你到最后里面一定怎么样？一定会到国道一号来嘛？怎么过来？他必须要透过国道十号，国道十号嘛，接回去。还有哪一条路？我要找招委专高雄人啊！除了国十以外，组长还用哪一条路接国一？台八八嘛。组长，现在国十塞不塞？台八八塞不塞？在尾端，在。塞不塞？不管前端、后端、中端，塞不塞啦？目前这个八十八是在靠近中山高这个小路段里面，它会有比较堵塞的情况。国十塞不塞？国十目前车流也比较多。你现在只是把中山高，如果你做了国七，它还是要汇流到哪里？到国一来。部长，你是一个很 smart 的人，你只是把国一大概你的报告，它的疏散的拥挤率大概疏散一成，你只把国一从渔港末端。大概到什么？到顶金交流到这一段的阻塞程度疏解一层左右，但是这一层啊，它的塞往哪里塞？往国十跟八八去塞啊。报委员，这个其实我们都做过交通量的分析了，真的大部分量其实到国十之前都已经下地了，它会在附近有一些货柜集散场，大概真的到国十后剩下不到40%，不到整个港口出来量。到哪里下地啊？哪里有货柜集散场、啊？在水管路那边有很多货柜集散场，在那边就会下地了。你知道现在我问你，部长，你知道货运业者几乎反对新建这条国七？我前段时间还带他们到高港公司去办过座谈，清一色反对，还动用我们议会的议员，以前我的同事在高雄市议会办公听会。为什么？为什么？局长，你有没有想过为什么他们反对？我们跟都有沟通过，我们都有跟他们沟通过，他们主要是希望能够往国十过去有再继续往北延伸，这个可行性我们是保留的，将来它的结构上是保留的，那个是未来的事情，是你现在是未来保留不保留那是以后的事情，但目前他就是反对两个理由，他们不会去做国七啦。部长，我就跟你讲，工会决议这条路对他们来讲的话，我们好意为了帮他们盖一条路疏解高雄港未来整个发展，但他们不愿意去走，两个原因，你的里程计程收费即将开始，他过去前阵啊，他现在在高雄港领货柜，前一个晚上领柜，他的货柜集散场现在在哪里？早期高雄港的发展是在前阵这边三货柜五货柜，你在整个金湖路那附近，所以他们在前一个晚上到三货柜五货柜领完货柜就到他们的货柜集散场，很多台厂的公用土地那边去半夜拆柜。他在前镇集散场半夜拆柜，隔天可能会走到南兴路，从高雄的中山路走沿海路走你的南兴路上国七吗？不会。为什么？这一从你南兴路上国七接国十要转到中山高啊，大概20公里左右，油钱大概在200块到300块。第一，省油钱；第二，为了你里程收费，一上高速公路他就要收钱了，既油钱跟里程收费，这些业者怎么可能让他的司机去开国七呢？不可能的事情。第二个，他的货柜机散场就在哪里？就在前镇啊。所以所有的业者一面倒，完全失去那个功能。所以我现再来，你必须拆人家的民房，很多人讲吃得得好好量跳去。第二个，很多的临海工业区的厂商，很多的游艇公司本来走沿海路的，他因为沿海路现在没有被你架高架，他的游艇不定啊，他的游艇怎么做？货柜车游艇放在货柜车之上啊，你高度一上去以后啊，那个游艇根本没办法再走了，没办法走了。过去常常那个天线啊、路杆啊，常常都要去拆啊。为什么？因为游艇不能拖嘛，它必须放在货柜车之上嘛，一起按你讲那个高度就超过很高嘛。那个净高我们可以考虑了，那个是技术问题。所以这些东西里面，厂商也反对，老百姓也不喜欢。
连货柜车业者、货运车业者也极度反对。所以这个案子花了600多亿，为什么我们马总统完全听不懂？基层你花了600多亿，某杰给他怕跑干了，变办公厅为个搞个砍息啦。但是我跟你讲，部长，路线的规划不要贸然动工。一定要做周延的路线。谢谢委员今天提供这样的资讯哈，我想我们会再做更完整的这些公听。如果当地正如委员所说的那么多人反对哈，那包括我们觉得对货柜业者、运输业者有帮助，结果他们都不愿意的话，那我们没有必要花这个钱。当然，对，所以你们要审慎评估、啊。所以我们必须要，我们会审慎评估。所以你们知道吗？对、啊、当货柜业者当时候跟高港公司本来是要求做什么？新建第二条货柜那个过港隧道。他们认为说做第二条过港隧道站过来，但是高港公司真的很专业。他们在一次的报告里面，大概在2个钟头的简报里面，完全说服了货柜业者，安全是不可行的，安全不可行，所以人家他们听得懂。但是他们提到了一个东西里面，就是台港公司萧董事长到时候跟高港公司黄总经理要跟你们高工局协调的。他说如果要鼓励这些集散厂，因为历史的严格过去是发展在前镇，你们要做什么事情你知道吗？局长就是要在整个国七的沿线赶快去找到一些大坪数的土地，鼓励协调这些业者把他的货柜集散厂往什么，往国七的沿线，是是是，去做。因为你把地找到了，他的货柜集散厂过去的，他到洲际货柜二期到红帽港迁出领完货柜，他就在国际的桥下去怎么样去做拆柜，拆完柜以后寄就近的方式，他才可能上了国期嘛。是，所以到这个东西里面要赶快去做的是这个东西啊。是，这个我们会让那个高工局跟港务公司来协调，这本来就是我们希望做的方向啊，因为我们希望这样的。你们从以前公听我有参过 N 场，真的很痛心啊，看到就是除了反对抗争抗议以外啊，那个组长真的很认真 ，EQ 也很好，跟我麻操头啊！但是提不出一个让大家可以有一个鼓掌声音，我要很认真去听，听不到啊！所以部长，这个东西里面才是重点。是是是，你要怎么样把整个未来国七的区域发展，未来整个高雄港的未来的发展，这是方向。怎么样？就是港已经从三货柜、五货柜挪到哪里？挪到红帽港千尊洲际二期，六柜六柜那边。你现在在国际延伸下，你要让这些产业，包括货柜集散厂同步往那边过去嘛？是是是，跟高港公司对对对，好不好？这些东西要尽速去做了。是会会会会，我们这个我想谢委员提供这些意见。还有，我们经过临海工业区要拆人家厂房、拆民房，那个路线的规划，在安全没有无虞的情况之下，要把那个冲击度降到最低，是是，不要贸然去发包，部长，不然的话，开到八贵公，搞个砍薪，那我说要开这种钱，好不好？好，谢谢。